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子涛，好久不见了。然后，可能2个多月跟大家见不了面。然后，我会在美国准备新专辑，然后带更多的作品给你们，所以别太想我。然后，情人节快乐，拜拜。百度的女朋友们看这里，我是你的男朋友黄子韬。情人节有安排吗？当然有啊，跟我过啊。其实爱对了人，每一天都是情人节。希望你的男朋友可以像我一样懂你、爱你、珍惜你。做不到打死他。情人节快乐，我爱你们。